阮强叔甲我讲，这个挂红灯，伊起码人一日无爽快，你袂说咪哩？阮家的灯当时是闭的，我哪有知影？挂什么红灯？今仔出车店，我也无管伊遮尔济啊！走，袂用去。走，交通规则你唔知影是毋是？交通规则，交通规则就是车顶会使过，红灯袂使过。啊，我人会要过咧。你内面要过，我来甲你开罚单。阮群嘛，唔惊你要开红单，啊，你要想想。袂当，袂当变肉店哦。啊，好。Yeah.
吃定。